大，你若降火了时了，手机就破掉了。吼，其实量早，吼量早，所以你安尼做，吼连牙周病都有效，吼连牙周病都有效。好，所以这个地方会跟我们谈到三叉神经啊，哈，谈到牙龈的部分。那会短哈，来自于3个地方，一个是你的心火，直接上来，心火，然后呢你的肝火，好，睡不好，吃油炸的，吃麻油热炒的，吃糯米的，我跟你讲哦，莫讲甲一粒蛋哦吼，我总一粒米，你的体质也是无效，因为我手面顶是我慢性病。就迄也袂来汤药的啦，我甲你讲，真正食一喙仔薯米吼，食一粒圆仔就好啊，就起来了，就爱去找病，吼，老人家特别，圆仔嘛袂使食迄个薯米做，粿啦、圆仔啦、肉粽啦，吼，这你爱知，只要是薯米的，尽量卖食，尽量卖食，基本上它不顺气，哦，所以我们谈上火对不对？你的心火、你的肝火，油炸的尽量也不要吃，那然后还有胃火，麻辣锅。哦，迄种尽量爱漂就爱漂哈，不要为了口欲啦，不要为了口欲哈，啊，然后呢让身体付那么大的代价。你吃下去没事，但是呢你身体要付很大的代价。所以为什么会上火？跟你的心火有关，跟你的肝火、跟你的胃火有关。所以呢，如果你在这个地方牙齿不舒服，你扣着它晃晃看，晃晃看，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去感觉哪里有比较强烈的共振。哦，最好我们建议。刮一刮，啊，后面刮不到就请家人帮你带一下，啊，后面是解剖位置，哦，那这样子之后呢，就火气拉一拉，可以的时候啊，你们只要有刮有上药酒，这个都可以贴，哦，贴你的心轮，贴你的肝，贴你的胃，哦，然后呢，贴你的颌骨，哦，贴你的三叉神经，反正就把它固定住，好，那这样的话它效果就会非常的好，非常的好。好，这个是我们从那个磨牙，那个所谓的打呼，呼吸中止，然后顺便跟大家报告一下，关于上火、关于牙龈的部分，这个大概很多人生活上大概蛮难见的，还有一个困扰。对，不好意思，那个老师刚刚用这个什么刮痧板，可以用在别人身上吗？可以，没问题。我们在给你们的时候是有对过气的，对，是对你的帮助比较大，对，因为每一个人他可能他卡的位置不一样，所以我们都会给你一个比较适合你的，所以你只要拿到那个刮痧板，大概是一个比较像，但是呢，来用别人是没问题，没问题。好，来，这个大概就是我们的第4的部分颈椎然后呢第5胸椎的1、2、3、4会跟我们的心肺功能那呼吸有关胸椎的5、6、7、8椎跟肝脏胆胃、脾脏、肾脏有关，然后到9到12会跟你的消化系统有关那等到我们腰的1、2、3、4颈椎跟肩椎跟下腹腔、生殖泌尿、排便跟下肢有关。反正你所有脚不舒服的、脚酸痛麻的，都会跟你这个地方有关，还有跟你的坐骨神经。马尾神经丛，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回来看这个图的部分你可以看到这张大图，我们刚才提到的那几个位置，从你的颈椎、胸椎到你的腰椎到你的肩椎，它是依序这样子分布下来的。然后后面呢，它还有一些文字上的说明，如果你有兴趣，还是说你觉得说，我什么地方不舒服，我想要找一下，那现在这个叫做解剖学它其实已经在电脑上面蛮容易查到的，因为电脑现在太方便所以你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上网去找寻一下，在后面对，后面，它这个就是依序这样管下来的，所以我们如果跟大家报告说，今天回到你的神经解剖位置，它就会在后面脊椎的地方，那。内脏5脏6腑的部分，大部分的是在你的前面这个地方，特别是你的心肺肝胃肠，这个会在前面这个地方。但是我只要提到解剖位置，就会回到你背部的脊椎，那它的做法就是由下往上顺气，就这样子由上往下顺气，但是由下往上顺下来。听不懂等一下你上来你就会知道。好那这个就是今天我们
讨论到的部分哈，我们等一下就来做一个示范哈，然后给大家一点时间，你们可以做练习啊。好，我觉得练习还蛮重要的啦啊，这个是比较属于可能生活上有人会发生需要可能家人还是说有时候你如果你在生活当中遇到了，那你就记得有一个讲义可以看，好不好？好，来，那有没有问题？关于今天讲的这个部分。好，那另外你们可以回去看看你的朋友还是你的家人，关于我们所提到的这些位置也好，还是没有提到的部分也好，然后呢，你如果观察到你想要像师姐一样的提到红斑性囊疮的啦提到我们讲的可能是造血机能比较差的啦就是胸腺了那你生活上有遇到的那除了你们专业的做法之外呢，你可以听听看我们怎么看，然后怎么做那这个部分呢可以就是在上课嘛，所以如果你生活上有个需要，然后你可以到这个地方来讨论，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可以促进我们的交流像我的朋友他去看那个时候比较喉咙卡卡的吗？对，然后他就会这样就想咳嗽，可是他去看基本上医生都说没事，他就是觉得他喉咙是有东西。那这个就是我们讲的那个异物感，有时候是跟表达有关，所以最简单的你可以直接帮他上药水，刮一刮就好了。那他气顺了，有时候就好了。那因为这个地方它的能量对，大概跟两个，一个是创造，一个是表达，大概跟这两个有关。所以呢，可能可以让他思考清楚，然后看看他想要的是什么，然后轻松的去表达，然后看到自己是有力量去创造的，大概就是这几个信念你可以跟他稍微简单的沟通一下，然后这里帮他做整理，然后就好了。基本上如果检查不出来，病的都归我们管，他就是气不顺，就这么简单。那我们尽量让自己不要进入到所谓的疾病的状态我觉得比较好一点。好那我们就来再一次的来示范一下怎么去做一个整体的治疗。我们请这个师姐坐上来我们现在很快速的做一个标准的治疗。那完了之后呢，你们就各自练习，然后我们再下来帮你们看一下各位，你们不要就挡到镜头可以照的位置就好谢谢。好，来你们可以把你们的讲义翻到那个有图形的还是有文字的。刚才我们的上一页它就有所谓的文字的说明在这个地方第9页最下面那个标准做法，我们现在要做标准做法标准做法，从脚趾头、脚掌，然后小腿、大腿然后手指头、手掌、小手背、大手背，然后刮背、刮头，我们就这样做那我们上个礼拜示范过的我们这一次再做一次所以你们我会再快一点点来，这是脚趾头，然后它的脚掌脚掌记得我们这个脚后跟这个地方这个是脚踝，跟你的脚跟的连线会做一个三角形做一个三角形然后呢回来，然后到这边要做几次？通常我们讲说3次。什么叫3次？你把它上匀3次这个就是一个很完整的疗程。然后呢，一样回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呢，小腿比较没有问题我做的比较快，但是我没有来回刮我是一个一个这样子由上往下回来的时候我就会离开但是我做的比较快，所以你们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来回，就是我没有来回然后呢，这边也一样这边也一样所以这个是小腿的部分这个比较没有什么大的困扰现在回来，这个是伴手礼都是膝关节膝关节通常会有3个现象。第一个，它可能外观是标准的师姐这个脚还好，不过它这边有点肿胀。对。肿胀这个我们马上就会退化表症尽量把筋这个
髌骨的部分会在中间一点，然后这边就再消下去，看起来但是这个是有退化的现象，那这个退化就会跟心理有关，这个气以后的时候都反映在他的心里。那第二个是它外观标准的，但是呢，它会跟你讲酸软无力，它会跟心脏有关，这个跟退化有关。如果它告诉你的是它的后面这一条筋，包含大腿的后侧这一条筋会酸痛，它就会跟它的椎间盘突出，跟它的马尾神经丛、健康关节有关。这个是大概在临床上的一个研判。可是我是每天都好胀，到了下午气下不去。整个自脚好胀好胀。那所以它的做法呢？它的做法我们讲髌骨的内缘、髌骨的外缘，然后胫骨跟股骨的缝，那还有的话就是它的那个脚后跟，那个不对，有中尾梁的两侧，这个是我们膝关节的半手底，因为我们有一段时间我们是跟一群那个年轻的父亲母亲在做学习分享。那我们说你回去看老人家的时候，你可能就起码就看电路啦、看西瓜啦、看德啦，那我们不如带一个这样他们使用上的受惠，对他真的有帮助的。去帮他刮一刮。对啦，不你摕起来，然后不爱食，有人食伊袂使食，这是拢有时代的。老人家这个都脚会酸啊，腰会疼啦，这种真好的。所以这个就是膝关节的半手底我们讲髌骨的内缘。是拿那个已经膝关节一点滑人工关节。人工关节的话，就是只能够缓解它了，因为人工关节换了之后，它只有一个好处，就是比较不会痛，但是那个无力的部分还是在。然后我刚刚是整个脚都是胀的。是那3到9有效，3到9。那我半手底就带那个去看他。对呀，你看他的时候帮他上药酒，他就很开心。给他平常，他也在吃也在给你进他。进他你也在改做有助的。人家的药酒还可以拿来泡澡泡脚。每一个礼拜拢请人来家己其他的。来家己他每一个礼拜去看。他就是爱做对做对就给更有帮助。有啦，讲对啊。给更有帮助。那这个是大腿的部分那这个地方就会跟你的心脏有关这一块，很多人这一块他也比较压力比较高然后他这个是有退化的。然后你现在都用针对不管谁都是标准做法。这是标准做法，对。不管他有什么症状都一样。对，他然后需要的时候再重点加强。现在这个是一个推拿的手法你们大概比较需要练才有办法学我们是以这个推筋为分界然后呢，我们这个虎口会放在分界这个地方，然后用拇指这样推下来，两侧都一样两侧都一样，这样推下来。然后呢，我们会这样子把它稍微拉一下，拉一下之后呢，我们到这个地方会把这个气转到这个地方，然后拉下来，然后呢，在这个股骨跟髌骨的缝能够把它带下来，所以你们可以你也可以感觉这个脚现在就不一样，这个脚就比较轻，这个脚就比较重，不用起来手，所以像这样子上完料酒它就会有效，所以你如果很多人如果家里有外劳，可以搭外劳，做长凳，叫长凳，它能发挥最大的效率。比如个人来者之抓1000多2000，大外劳者，他一样画葫芦就好了，他给他药酒这个就一个讲有没有很快对。脚后跟比较紧，第一个就直接这个地方做放松，那第二个其实它有关的是你的肩椎。对，老师有最近有很多朋友都说他是那个足底筋膜炎。足底筋膜炎，伊就惊的时阵会使起来后壁会痛。对，脚底甲头都紧会痛。后壁一直去痛。这碗嘛这碗。那个通常是不是跟也腰椎、肩椎？对。它问题不在这里。问题不在这里。对，它在这里。那也跟那个有关，跟肾气不足有关。肾气不足有一点关联，开天肺啦，会腰抽筋，有腰抽筋。
轻度神经。哦，它两个角都有退化的现象啊。如果在临床上你看到这个样子，这个很标准的，这个是它。退化会产生什么？什么果然？什么果然？那改进的方法就是说，这个可能要带一段时间嘛，带一段时间之后哈，它就比较也得建起来。立马进来，立马进来。看看会，你说还好啦，你说还好，你说你看过这个，这是要米糊啊，这样。不会的。那不是有肉吗？是可以炸，那个是炸，那个不是有肉。哦，是哦。这个是退化哈。我以为是那个肉的关系。胖，不是胖，肉，只是它是肉胖，它有肉是吗？肉跟胖不太一样。为什么这个才是有肉的？我们用专业的角度来看，有那个胖跟肉的，这个就是退化。不要再自我安慰，这叫退化。那你们临床上就会看到什么模板？这个是推拿的部分。那老师这样子就会生病就必然会老化这样。没有，我们不应该，所以我们没有那种说我从小然后长大，然后青年、中年、壮年都老了就生病应该要死了。我们现在调整这个观念，就是我应该要健康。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讲身心的一个部分的一个失衡所造成的。那我们调整回来，这个应该要好。那目前这个就是养健康，健康因为它很年轻。所以这个做做体质啊，我们现在不要这样子。不会哦，对。我们现在是再把自己拉回到所谓健康的状态。好，这个都是两个脚哈。我会邀请大家了，如果有机会做的时候，你们要再多做几次，好不好？因为我们现在在做示范。就是腿这样做几次，做3次。对，像我们刚刚的动作，对，重复3次。好，就算一个完整的疗程就可以。那就再上一次，然后再做一次，再上一次，再上一次，做3次。好的，那你们如果不会推拿，就是拉一拉，好，这样拉一拉。是。好，这样拉一拉，好，它就有效。你感觉一下。最重那个也是白的。气顺啊。气顺是皮肤会白。是。不然健康。哦，你感觉呢？比较松，对不对？等一下就用箭步如何用脚出去？好，来，我们反过来哈，反坐。我想今天不做手哈，手上次已经示范过了。我们今天帮大家补一个刮头，好不好？刮头哈。好，等一下大概我们会留一点时间让大家互相做练习。好，你要练习今天的就是把脚做好哈，脚做得很完整。要看你们有没有穿宽松的裤子啊，要不然的话你就练习手，那还有就练习刮头，好，那如果他觉得他背很紧，他想要请你帮忙的话，你也可以帮他刮背，好不好？我们等一下那个时间就是开放，但是要记得哈，要公平哦，好，你不要一点爱口熊瓦手啦，好不好？好，毕竟大家都同学哈，都把技巧学上。好，来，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讲说哈，因为女孩子的头发比较长，所以呢，我们通常一样，我们的棉花拿在手上的时候，我们会把它顶到它的头皮上，然后呢，我们有一个左右，好，然后有一个上下，好，这个都可以，好，左右，好，上下，它都可以。如果你觉得已经要走都上匀了，你就一下一下的这样子带它，好，温温角温啊啦哈，做这个头的部分啊哈，最怎么讲最要小心的就是不要敲它的头，如果你这个都要板下去，每次都这样哈，它很不舒服，然后呢，你力道不要让它头会摆大，不就你做完你就掏干毛，所以呢，这个力道是有进去，但是它不会让它感觉到不舒服，不会不舒服，就这样子，好不好？你懂没？它刮头很重要哦，你刮松了之后哈。你会整个人神清气爽像我们这样刮一下，等一下眼睛会亮起来，整个眼睛会感觉那个压力都不见那后脑是这样子对不对？然后呢，我们讲这个所谓的两侧一样这样带，两侧一样这样带。
好，然后呢，这个地方叫顶骨，这个地方叫顶骨，那这里是往下。